在街上有很多美女，这不我们国内的那个店吗？开到了亚美尼亚。这个拉达是东欧四大破，它承载了俄罗斯、苏联人的情感，是这个意思吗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龙，我是萌萌。我们现在是在亚美尼亚共和国首都埃里温。我们在出国之前呢，很多人问我，就是你们第一站是去哪里？我们说是亚美尼亚，他们说啊是哪里？所以说我觉得有必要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亚美尼亚。那么亚美尼亚这个国家呢，它是位于亚欧大陆的交界的地方，它的上边是格鲁吉亚，下边是伊朗，左边是土耳其，右边是阿塞拜疆。但是它跟左右两边两个邻居关系都不太好。就奥斯曼帝国嘛，曾经是屠杀过亚美尼亚人100多万的，所以说他们两个国家就不太对付。然后跟阿塞拜疆呢也有领土之争，所以说他们两个国家也经常就是有一些军事冲突。然后他们的语言呢，主要是说亚美尼亚语，但是他们大部分人呢也会说俄语，是因为他们是前苏联国家的一部分。亚美尼亚它的面积啊是跟海南省差不多大小的，但是它的人口呢只有300万，也就是相当于海南省人口的1/3不到。然后亚美尼亚呢，它是90%的地区海拔都在1000米以上，所以它等于是一个高海拔的国家，并且呢，最重要的一点是什么呢？他们有很多美女。对，在街上有很多美女。今天我们到街上能不能给大家拍一下，路上有哪些美女啊？我们今天要做一个龙哥最喜欢做的事情，也是你到各个国家都要做的事情，那就是100元挑战。我们今天要用100元人民币去看看能在当地买到什么东西啊？按现在的汇率1比54，那就是5400德拉姆。但是呢，我们有2件事情是必须要做，也就是有2个东西必须要买的，一个是咖啡。对，因为萌萌必须得喝咖啡。第二个就是要买肉，因为我想吃肉，然后我们今晚还想做肉酱面，然后剩下呢我们就看看有哪些生活用品，然后再买吧。其实亚美尼亚的物价，我们在一开始订酒店的时候就感觉到不低，因为我们查看了一下市中心附近的酒店，大概都是300人民币起步的。找了很久才找到这个一晚160多，就比较相对来说性价比比较高一点的，是因为它离市中心相隔了几个街区，就比较远嘛，走过去要比较久一点。我们在这路边看到有这个咖啡店咯，点了一杯拿铁，然后还有一杯奇异果汁，33元人民币。对，好喝吗？如果很喜欢喝咖啡的人，我觉得来这还是不要点这种咖啡。这杯奇异果果汁也不好喝。萌萌这杯咖啡不好喝，他再重新买一杯。Oh, so great, thank you. Hello. 给了2个bar的那个折扣。拜拜，真好哎。好，比刚刚那个好多了。像他们这种路边的咖啡店很火，不管老人还是年轻人都会来喝着。还放一些音乐。先去找肉吧。找肉。就是对，最重要的，先买肉。好，这边应该有肉馅吧？哦，这边是卖肉的，看到了。肉馅在这，这里有肉馅。哪里？哦。这个鸡翅的价格是1600德拉姆，就是30块人民币，这是1公斤吧？为什么鸡胸还贵一点？哦，真的哎。对啊。因为他们不爱吃皮，可能。这边有肉馅，但是没标价格。它那标的价格是3500多德拉姆，也就是66人民币1公斤。对，30多1斤，还行。是这种肉馅吗？你说的是？肉馅，我就要这种的。哦，为什么买这么少？这么多够了。够了。做酱的话不要太多。哦，就买一点点。对。这个是什么肉啊？牛肉，我就像牛肉馅，因为它都跟牛肉放在一起。这套是200 kilo，就跟那个价格差不多。Yes. OK. Thank you. 700多好像，700多也就是16块钱不到。最重要的一个东西买到了，鸽子不长这样子，它腿不是这样子，这是鸡，18块钱1只。然后我们要买那个西红柿酱。在哪里找？找一下，这个应该是纯的番茄酱，所以我们要买这个，1150。也就是说这一瓶要20多。对，但其实我觉得这一瓶不太够。1瓶不够，一顿1瓶不够。哦，因为我每次做都放2瓶，但是我们就要1瓶。对，你看这个颜色也比它深。对，我觉得应该是品质比较好的。对，你看它这个写的是 应该是 nutrition 吧 ，score 就是评级，营养评级是 A。对，你看这个，它里面还有整颗番茄，看到了吧？对，里面有一整颗番茄的。对。可以啊，就随便挑一个呗。这个咯。性价比
性价比我们哦，性价比，这个690，那790，那边的690、750，看起来610的吗？哦，610的是这看起来不太好吃，那是全麦的。嗯，这一包14块了，2个是吧？再拿一个小的，太大了。太大了。这是新蒜哎，我这个是蒜吗？是蒜，新蒜，我没买过这种哎。也可以是吧？可以的。那就买一个了。好不习惯看它带着那么长的梗。对，会稍微大一点的吧，没关系，蒜多放一点 ，OK。这个坏了。哦，这都看得到。这个 OK。完美。坏了。你怎么看到坏了？有一个地方。你的眼睛就是尺啊。这多少钱？洋葱是64，也就是1块多一点。对。然后2个蒜是129，也就是不到3块钱。这边的菜应该比较少哎，都在这儿了。你翻译一下这个。看一下，是把俄语翻译成，这是俄语吗？是俄语哈。是俄语。意大利面和米饭的调味料。是说了跟没说一样，笑死了。正好买了3600，也就是今天我们的消费。我看一下。也就是今天我们100块钱，除去1杯咖啡、1杯果汁，剩下就是这些东西。感觉没有很多哎。一顿饭。对，也就一顿饭的钱。对啊，怎么办，龙哥？有种明天的那些鸡蛋啊，都没买，水也没有买。对，水也没买。我们还缺少一样东西，就是蘑菇，也没有买。对呀。那我们要不要加一点预算？但是我们这100块钱就今天的钱，够今天吃就行了。这就67块钱了，加上我们那杯咖啡跟果汁就是100块钱。抬头。迷你手。对。这不我们国内的那个店吗？对啊。它开到了亚美尼亚哎。难怪那么亲切的感觉，就好像走在广州的街头。拉达，而且它保养得很好。这个拉达是东欧4大破，它承载了俄罗斯、苏联人的情感，真的特别漂亮。我觉得老款车了，很老，但是这款车保养得特别好，很新哎。这里满大街都是，就是在这个亚美尼亚真的很多。还有这款车也是哎，老的。在路边卖的花好漂亮。你要买花？没有。这么多。How much? 3？应该是这个意思吗？不是。先把钱先给他。这有多少？拜拜。我们在这边逛了2天了，一个亚洲人都没有看到，就首都埃里温这里，就只有我们2个亚洲人，所以说我们拿着这东西，举着摄像机走在路上特别的显眼。老有人看我们哈。对啊，所有人都盯着我们看，就感觉有一点点奇怪。就路边很多鲜花店，然后他们当地人基本上都会人手1捧花，捧回家去放着。对，感觉他们是挺懂得生活的人。现在我们是来到了首都埃里温最大的一个广场——共和广场。在这里呢，有几个比较显眼的建筑啊。前面这2个呢是酒店，然后那边呢是历史博物馆，然后这边呢就是州政府的一个所在地了。这个，有很多年轻人在这里来逛街。那边是在放音乐，好大声啊！叮当，听着礼堂的钟声。我在这上面呢，在上面。小的看一下。390，这适合我。可以耶，这适合我们6个。早上可以煎蛋吃。正好。鸡蛋爷爷。和鸡蛋奶奶。挑一捆青菜吧。这是什么菜啊？这个是油麦菜吧？是吗？对，水是300多，6块钱1瓶。多大？你看2升。2升。对，6块钱。好吧。910。哦，那给他18块。这样子可以了。那好了。对，那好了，走吧。Let's go。好。把这个假花换下来是吧？好。对，他们这里还有个烛台。我们把这个，哇，这个花有点烟嘞。OK。超预算的，这个是超预算的6块钱花。很值啊。很值。但是我们先看一下
有哪些是超预算的吧？超了预算一共30块吧，是不是？我摆出来先。这个青菜、这个鸡蛋还有水是18块人民币，这是超了预算的。再加上雪糕的6块钱人民币，然后还有花的6块钱人民币，一共是30块钱人民币是超了预算的。就不算我们的咖啡跟果汁的话，这些就100块钱，对吧？对。也就是说100块钱就能买到这些东西。OK， 我们今天的100元挑战正式宣告失败，因为这边的物价实在是不低啊。我们花了100块钱买的这些东西呢，也只能吃一顿了，然后明天的早餐也是没有着落的。所以说今天晚上我们吃完晚餐还得出去再买一些，比如说面包啊，还有火腿啊，明天早上做早餐吃。所以大家觉得亚美尼亚的物价怎么样呢？我们觉得是直逼北上广的。OK， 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